我是不是看起来状态不太好、啊？但状态很好啊，还是个漂亮的小姑娘。你也看了那个视频、啊。我看到了、嗯。是不是很丢脸？我觉得很正常，没有丢脸。我觉得我好像真的不会演戏，一点表演的天分都没有。我一站在镜头前呢，我眼睛也不知道往哪儿看，手也不知道怎么放。林、嗯、教官。 我觉得自己现在做这一些事情，好像都没有意义。这么快就想放弃啊？这才是第一次，刚刚开始呢。万事开头难嘛。你看你们节目，在站里采访我的时候，我也是手足无措的。大家都一样，都要经历这个过程的，对吧？别想那么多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开开心心的吃饭，好吧？ 谢谢。祝你能越来越好。这个地方呢，其实算我和我弟弟的幼儿园。幼儿园？嗯，我们俩小时候老在这混，天天在这玩。那会儿我就怕到傍晚，因为一到傍晚，别的小朋友都被妈妈叫回去吃饭了，我们俩。 跟两个野孩子似的，还要在这玩。以前这边都没有铺这种地面，然后我,和我弟光脚穿个凉鞋出来踩水，踩得满身都是泥巴，回家就挨顿揍。打完我一顿之后，我还要替我弟弟挨一顿打。这么仗义。当哥哥嘛，没办法。这个滑梯，你猜他有多大了？比我呢。比你大。是吗？ 以前也是我的重要工具，我们每天用它模拟消防站，然后呢，我们每天演消防员出警，就从上面滑下来。有一天，林启说：“我们演个牺牲吧。”被我妈听见了，又揍了我一顿，说不吉利。你怎么总说你妈，不说说你爸呀？我对我爸啊，小时候没什么印象，因为干消防的嘛，总也见不到面。跟我约好了什么事儿？ 也总放我鸽子。我们这一片啊，以前是消防队家属院，最大的特征呢，就是孩子都跟妈妈亲，因为他们一年也见不到几眼爸爸。有一年过年，我妈让我去给我爸送饺子，我怕饺子凉了呀，就一路跑，跑到我爸的消防站。刚到门口，就看见我爸带着人出任务。 我记得我爸当时就看了我一眼，什么话都没说。我在旁边喊他，他就像没听见。后来我就在他们身后追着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跑到了一个小区，老远就听见有人哭，走近了才看见，是两个小朋友爬到屋顶上下不来了。那时候我就明白了，其实我爸不是不想陪我，他放我鸽子的时候。 其实是在陪那些更需要他的人。那时候我觉得我爸是个英雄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决定长大以后一定要做消防员。是不是挺傻的？不傻呀、啊，我觉得特别可爱。那你为什么喜欢跳舞啊？ 我、啊、小时候，我就是少年宫的常住居民。别的小孩都有父母照顾，我没有，所以特别自卑。那个时候有一个新来的舞蹈老师，我觉得他放的音乐特别好听，跳的舞也好看。但是我妈不让我跳舞，所以我只能偷偷的去看。有一次舞蹈班下课。 老师忘了锁门，我就溜进去了。因为没有人，我就把音乐开得特别大，疯了一样的跳舞。其实我一点也不会，但是音乐一响，我觉得大脑一片空白，想怎么跳就怎么跳。跳到实在跳不动了，我就躺在地上休息。虽然特别累，但是特别开心。我跳舞的时候看不清周围，所有的精力都在跳舞上。 就好像世界只剩下我自己了，我怎么跳都是对的。我只有在跳舞的时候，才觉得自己会发光。你现在也在发光。谢谢你啊，李教官。 你知道，今天跟我说觉得做这些事的毫无意义的时候，其实我特别害怕，因为如果你对一件喜欢的事情失去了兴趣之后，那后面的日子会变得特别煎熬。外面说你演戏不好，你心里难过，你往心里去。那如果他们说你跳舞不好呢？会怎么样？ 你觉得他们太无知了，太可笑了，对不对？都是从零开始的事情，一开始不好很正常。慢慢努力，慢慢成长。如果你一开始就已经做到了优秀，那那些一直在这个行业努力的人，那不都变成傻子了吗？努力吧，一定会好的。不要对自己选择的方向失去希望。 只要你对他有期待，他就会回馈你。外界的声音可以听，但是最后，路要自己走。坚持下去。如果你一个人走的害怕的话，我陪你一起走。林教官，我觉得你就像是一座火山，看起来高不可攀。 其实内心住着一个小太阳，在你身边，整个世界都亮。我之前吃过很多的苦，但你，是世界给我的一块糖。 这个好，我喜欢这个，东南亚的那个叫什么？呃，萨瓦迪卡。<laughs> 哎，南初，有事吗？喂，韩董，听说公司把我接下来两周的工作都取消了，那我可不可以商量一下，接下来的几个月都不要给我安排工作了？哎，不，南初，你可别赌气啊。我没有啊。南初啊。 公司签了你，你要是不能给公司带来商业价值，我们签你干什么？不是我的意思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个人觉得你是非常有潜质的，啊，这个这次《烈焰青春》就证明我的眼光没错，你未来的提升空间还非常大。呃，我知道你可能不太想当演员是吧？但是你想想啊，以你现在的收入，你没办法支撑。 梦舞社的开支的，你就当为了挣钱了，为了梦想做自己不喜欢的事儿，我觉得值得啊。对，挣钱不丢人呐。韩董，宗哥，你们不会以为我要打退堂鼓不干了吧？不是吗？当然不是啊。我知道我的表演能力确实需要很大的提升，所以呢，我就报了金克希教授的表演训练课程。但是这个课至少需要两个月才能完成。 所以我想和公司请个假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当然可以了。你想提升自己，这非常好，公司全力支持你啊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个金老师在业界是非常有名的，你一定要把握好这次机会啊！谢谢韩董，我会努力的。好，好，好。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这孩子吗？为什么？ 我就喜欢这孩子身上这股劲儿，不服输。<laughs> 哎呀，这俩人呐，脾气是真像啊。像谁啊？啊，我是说这个金老师脾气不太好，不知道这南初能不能应付。对哦，啊，行了啊,啊，就他吧啊，萨瓦迪卡，就他他啊，哦，好好这个好，这个好啊，好的。 南初要去上金克西的表演课了。他自己主动报的。嗯。呵我们不合适，我们分手吧。不。 一，哎呀，不对不对，情绪完全不对。你们俩什么人物关系啊？啊，你身患绝症，隐瞒了病情要跟他说分手，你内心没有一丝眷恋吗？演的跟木头一样，毫无情感。你呢，谈了七年的男朋友啊，今天突然说分手，你不问我什么问题吗？自己可以没有脑子，但请不要把角色演成白痴。 同学们啊，这个故事情境有一万种的表演形式，可他们呢，给了我们看的是最烂的一种。嗯、来，告诉我，能不能演？能不能走心？再来一遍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换个人。来来来，你来，你来。我。就你听不懂人话呀？快点。 晴晴，我们不合适，我们分手吧。不行，那个，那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他们演的是什么呀？啊，他们演的是什么呀？啊，你们知不知道什么是演戏？来，告诉我，你知不知道什么是演戏？你知不知道什么是演戏？嗯、如果到现在你不知道什么是演戏的话，我可以告诉你，表演是需要天分的。 你回家想一想，是不是这块料？怎么了？有意见吗？啊，没有，我再琢磨一下。下课，下课，下课，没法教了。 这上面确实让人紧张啊！早知道不叫你来了，刚才多丢人！那老师也够凶的，受打击了。嗯，你说我是不是真不是这块料？表演我不懂啊，但是我坐在下面看，你站在这儿，我就知道，肯定是女主角。 那就算不是这块料，我也要坚持下去。这学费这么贵，又不会给我退，我要死磕到底。死磕到底，死磕到底好、嗯。周末我去看看老杨，你有时间吗？有啊，那我接你一起去吧。会不会麻烦？这有什么麻烦的？我现在在火灾科工作。 每天就是正常上班下班，有的是时间。这只是借调，是暂时的，你一定会回到一线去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你只属于一线。这只是借调，是暂时的。 你一定会回到一线去，因为你只属于一线。 我在学表演，不知道能走多远，但我会努力。嗯、我要点球。 三、二、一，开始！停。你知道你在演什么吗？ 你的身份是一名地下特工，陪着你的丈夫在执行任务。可是刚才你的表演，恨不得脸上就写着“我有问题，我是特工”。依我看，你活不到第二集啊！为什么会害怕？我以为你,你要打我。我说过打你吗？没有。那你为什么还这么觉得？ 因为大点声,声！因为你看起来比较凶。同学们都看到了吧？这才是最真实的反应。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吗？因为你刚才共情了这个角色，你觉得他下一步会这么做，所以你的反应是真实。如果连我们自己都不能共情角色， 又怎么能指望观众来相信我们的表演是真实的？表演的基本功就是要学会和角色合二为一。这不是我说的，是斯坦尼斯拉夫斯基提出来的。表演的基础是什么？观察生活，体验生活。能珠啊！ 你从小是学舞蹈的，舞蹈演员从小到大登台的机会不会少，可是为什么你登上表演的舞台，却那么不自信？难不成你以前的舞蹈都是自己跳给自己看的吗？今天晚上你们每一个人带一个观众来现场，我会给你们安排规定情境下的片段表演，我倒想看一看，当这里坐满人的时候。 你们的表演还能差到什么程度？